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凡人，因为凡人象征着我的哥哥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电子游戏，因为我很喜欢玩电子游戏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猫，因为我有一只猫，我很爱我的猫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夏天，因为夏天很暖和，家人都爱在外面玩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台湾，因为妈妈在台湾出生。另外台湾很好玩，有很多的好吃的东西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狗，因为我有一只狗，我很爱我的狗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月，因为月是我的母亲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面条，因为面条象征长寿。我最喜欢的两个中文字是飞和水，因为我很想飞，然后我爱游泳，也很想喝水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是战争，因为我知道很多的战争。另外我喜欢学习战争。我最喜欢的中文字爱，因为爱象征着朋友和家人。